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本期的方言。几十个小时以前啊，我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呢，也很惊讶。我上网搜了一下，主流媒体呢基本上是一片沉默，仅有几个媒体呢也是在抹黑和质疑之间呢这样的徘徊。想想也正常，袁立现在已经不是刚出道的时候那个他了，慢慢的他已经淡出了这个浮躁的名利圈。我记得我第一次看他的作品是在99年，那时候上映了一个电视剧叫《永不瞑目》，是他还有陆毅还有几个人演的，是一个关于这个缉毒反毒的这样一个题材。也许就是这个电影那时候给他打下了伏笔吧，为他以后这个关注公益事业打下了伏笔。很多人觉得袁立这2年不红了，然后曝光率也少了，作品也少了，就很少有人知道呢。这2年呢，他去关爱了很多很多的这个尘肺病病人，并且做了很多其他的公益这样的善事关于这个尘肺病，我不想多说，其实你去网上搜一下都知道。我想说的是看这个女人做的这些事情我觉得在很多明星们都在忙着削尖脑袋去上综艺去各种走学各种刷这种存在感的时候，他却放下身段去踏踏实实帮助这些真正需要去帮助的我们的同胞。我觉得这个女人比以前在荧幕上的这种形象更美了也更接地气了，也更真实了。今天上网的时候，我输入这个袁立结婚了，一搜网页第一页一半是黑袁立的。有黑他比新郎大11岁，有人黑他说是他结过2次婚还有人黑他做公益的时候传播基督教。我当时看了以后，我的气就打一出来，我说这帮人你们要脸吗？你们去微博，真的你们登录进去看看微博，你打开那个叫信仰专栏里边看看，里边刷出来的不是和尚就是道士，要么就是各种烧香火的这些东西。没有基督教的东西你只要敢发就敢删。你中国不是号称这个宗教自由吗？对不对？那为什么要删呢？人家袁立就是你们和尚上门要钱要香火钱可以，袁立上门给那些真正需要的人送钱，说2句基督教就说2句基督教，你们就开黑。我说你们这些人良心都被狗吃了话题扯远了，我们说回这个婚姻本身。人年轻的时候呢，经常不懂事，就喜欢追求一些看起来很光鲜亮丽的，但是却不能长久的东西。你看结婚要房子要车子要票子找男人要帅的要高的要有钱的要温柔的要体贴的找女人要漂亮的要身材性感的要懂事的要温柔的要会做饭的。但是你问一个结婚超过10年的，他会告诉你这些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找一个爱你的并且能够一直爱你的就够了。没结婚的人呢，很难去体会到婚姻的本质。你不管是恋爱时候的温柔甜蜜还是约会时候的浪漫，在婚姻的本质也就是舍己面前全部都不堪一击。举个简单的例子，2个人结婚有孩子了，半夜孩子哭了，谁起来去喂孩子喂奶给他热奶，然后哄睡觉？这个时候2个人都困，半夜3点多，明天还要上班。这时候1万句我爱你你是我的心肝宝贝儿，不如轻轻一句话说你接着睡吧，我去哄孩子。爱是什么？爱是付出，爱是舍己，爱是因为你爱他，所以你愿意用你的余生去陪伴他，因为你担心他离开你过不好。爱不是想要的呵护，爱不是说我结婚以后我要想着他宠着我现在的主流媒体和现在的很多的舆论所带来的这种2个人结婚以后都想对方宠着自己，一个电视遥控器能抢半天，所以这种婚姻怎么可能持久呢？爱情需要的不是那种火山爆发一样的炙热也不是需要像漫天的烟花那样的绚烂的美妙爱情需要的是像细细流水这样的长情，这样的陪伴。关于袁立这次的结婚对象，我是既意外又感觉在情理之中
意外呢，是因为这个消息确实是有点突然啊，之前没有任何的预热，也没有任何的消息出来情理之中呢是觉得，确实是这个女人呢真的是成熟了，她知道了婚姻的本质是什么这个梁弟兄本身是一个基督徒，而且呢他带领查经班开放自己家，在家里也有年头了。所以说我觉得这样一个人，他一定会懂得怎样带领这个家庭，怎样用爱去温暖另一颗冰冷的心。我觉得在这个世界上，除了神的家里，哪里才能找到真正的有保障的不改变的爱呢？没有了，我想就在神的家里。在节目的最后呢，我衷心的祝愿梁弟兄和袁姊妹愿你们在上帝的带领下能够经营好你们的小家。虽然外面可能会有舆论的压力，或者有风言风语，那里面在婚姻两个人生活中也可能会有一些不愉快的摩擦但是我希望你们能够知道，也记住，你们既然在神面前订立了盟约，你们的婚姻就是上帝负责任的，上帝也负你们完全的责任你们都知道这首歌《盟约》，愿这种重水不能熄灭的这种爱情常随着你们愿你们幸福。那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欢迎大家订阅、留言、分享、转推，谢谢大家，我们下期节目再见。